大家好，我是 KK。今天这一部的影片，再来继续我们天堂 M 风水宝地测试系列。这一次我们合成的地点在海边小屋。那我们先跑到海边小屋去。目前我在海边的小屋的战绩就是合成2次，然后还没有一次成功。希望这一次可以破鸭蛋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合成。好，我们倒数一下，3、2、1，合成。希望可以看到红色的闪电。好，开奖，有没有？唉，又失败了。好，目前在海边小屋的战绩就是合成3次红瓦，那目前还没破蛋。这一次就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